色的誓言，少了他，再好的人生佳肴皆是世而寡味。早安，有阳光就有希望，人生百味浓缩到最后就是一个淡字。经历充实人生，挫折磨练人的意志，困难挑战人的极限，奇迹考验人的毅力，灾祸塑造人的坚强。人生就是不停的跌倒，不停的强大，坚信自己，突破自我。永远记住，无论我们做什么，人生从来都没有失败，唯一的失败就是自己放弃。早安，因为一旦你选择了坚强，即使只是假装的，你也必须一直坚持下去。因为你曾经的坚强会让人以为即使再大的苦你也撑得住。早安，生活告诉我们，幻想终究只是幻想，幸福是靠我们的双手一点点创造的，我们的心灵一天天沉淀的。不管生活多么不容易，我们都要用最完美的心态来面对它。早安，时间让人成长，岁月使人成熟，奋斗激励成功，生命不止，奋斗不息。早安，美好的一天只需要扬起你的嘴角，带着好心情大步向前走。人终究是不该活在过去里的，人生说短亦漫长，说漫长也只是短暂，总还有日子要过下去。推你沉默是一种活法，涅槃再生亦是一种。早安，在第一次选择坚强的时候，一定要想清楚，你是否做好了承受一切的准备。会有那么一天，你也会放下如今的执着和不舍，带着稍许的遗憾，过着没有那个人的新生活。人生的目的就是过一个有目的的人生，生活从不会抛弃人。世人想要抛弃生活，相信自己，从头来过，什么都不会晚。好好去爱，去生活，记住，太阳每天都是新的，不要辜负了美好的晨光。没有人是傻瓜，只是有时候我们选择装傻来感受那一点点叫做幸福的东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